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1月2号，星期六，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有两个，一个是比特币冲破3万美元创新高那么握着比特币的人就挣大钱了然后是张宏文说美国疫情年终逆转，这个我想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美国疫情的情况那么先说说比特币。我很少讲这个加密货币，因为我不做市场。但是今天要讲今天因为比特币破了3万那么1月2号破3万那破3万，这个 Coinbase 报价是30350币，那么币安报价是30323。那么年初的时候2020年年初$7000那么比特币1年之内涨了328%那么比特币突破2万美元17天前突破2万美元17天前，那么过了17天就突破3万美金那么火箭上涨这么大的新闻我们要讲一下那么目前比特币的总市值多少钱？5600亿美元，超过了巴菲特的公司巴菲特公司他们市值是5400美元，5430亿美元那么比特币是过去一年2020年这个涨幅最高的资产类别比特币。那么分析一下比特币暴涨的原因是什么比特币暴涨原因是两个背景，第一个背景就是全球流动性泛滥那么因为疫情，基本上整个主要的经济体都在量化宽松大规模的这个资产就是货币宽松这是市场的资金非常充裕。大家知道资金会往哪里跑？资金都是往效率最高的地方跑，也就是说会往那些这个增长空间更大的这个市场跑。那么其中就包括什么？加密货币这是第一个背景。第二个背景，过去一年的时间加密货币其中包括比特币，他们的流通模式，他们的交易模式，他们的这个投资渠道被大大的拓宽我举几个例子。第一个，灰度资产Grayscale Investment 灰度资产是这个数字货币集团叫 DCG Digital Currency Group 2013年成立的子公司。灰度资产呢，它提供了一种让普通人合法的去买卖这个比特币的一种方式比如说它成立一个信托基金让这个参与那么这个灰度呢，它是管理的资产，这个加密货币资产已经超过100亿美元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数字资产管理机构那么今年年初2020年3月份，灰度资产的资产规模只有22亿美元，半年就增长了。为什么？比特币涨比特币涨它就涨了多少？454%，涨了4倍多。这是一个就灰度资产，它用那个信托的方式让大家买卖它的信托单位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 Robinhood 是一个 APP 它是2018年2月推出这个加密货币的交易服务，然后就拿到了今年年初拿到了这个 Bit License， 然后最近又获得了英国金融管理局的这个 FCA 的认可，也可以在英国进行这个加密货币的买卖那么 Robinhood 提供包括这个以太币，包括这个比特币以太币、比特币7
加密货币的交易啊。那么大家可以直接用这个 APP 直接就可以买卖货币，它的交易的渠道增加了，交易渠道一增加呢，进入市场的资金就会增加啊。这是 Robinhood。当然影响很大的还有一个就是 PayPal 啊 ，PayPal 11月份宣布，所有的账户都可以通过它的平台去购买或者出售比特币啊，当然还也有其他的加密货币啊，这是那么包括比特币、包括以太坊等啊这些开始买卖，所以呢。交易方式、交易渠道，还导致的结果就是进入市场的资金更多，然后更多的人可以接触到加密货币，当然主要是比特币啊，这是第二个原因。第三个原因，机构投资者啊，真正市场的力量还是机构投资者，机构投资者大举进场。那么比特币近期的大幅上涨跟机构投资者大举进场是有关系的啊。那么你比如说我刚才讲的灰度啊，灰度基金比特币的持仓已经达到183亿美元，持币的数量是60.7万枚。那么最近一个月它又增加了7万枚。所以灰度，你看灰度就是，它是受监管的 ，SEC 监管的，然后然后机构投资者啊，你想机构投资者进去了，然后就开始干什么？就开始制造舆论了啊！机构投资者还有一些大 V 就在市场上开始大造舆论啊，各种舆论啊，这个是说看好比特币。甚至给出一些匪夷所思的价格啊！我讲几个例子。第一个，古根海姆但首席投资官啊叫米纳德，12月份中旬，他在接受这个彭博采访的时候说，比特币的价格应该是40万美元，不是4万美元，40万美元，疯了吧？那么这个宏观投资人这个塔比耶罗啊。说这个比特币的价格到6位数啊，只是时间问题啊。那么如果100万亿资产规模这个机构管理者投5%到15%的资产去配置这个比特币，那就意味着有15万亿美元的机构的资金会进入比特币市场啊，就开始制造这种舆论啊，那么上市公司也开始对这个比特币感兴趣。那么其中有一个例子叫 MicroStrategy 8月11号说他已经投了2.5亿，到了9月8号 MicroStrategy 又宣布增持1.75亿比特币，到了12月21号 MicroStrategy 又宣布6.5亿现金购买3万枚比特币。那你想一下，这个市场气氛就越来越热乎啊！马斯克Stella 这个那个特斯拉的老板也在这个推特上面跟这个 MicroStrategy 的老板探讨怎么样把这个特斯拉的资产负债表转为比特币啊！你想一下。大家都在吵，这么一热乎啊，这个毫无疑问，这些投资者当然，首先他被关注啊，当他破3万的时候，他破2万的时候就被关注，然后大家都开始买了，所以从2万到3万只用了17天的时间。那么价格涨到这个地步啊，那么情况怎么样呢？风险就开始出来了啊，大家开始小心了。Coinbase 就是那个加密货币交易平台 Coinbase 的 CEO 在这个微博上说我们必须再次强调，投资加密货币不可能是没有风险的，这个市场可能会在上涨和下跌两个方向剧烈波动啊。反正这基本上是
真理啊，没有意义的真理。反正价格到了这个水平会不会涨呢？我不知道啊，但是肯定是有风险啊，肯定是有风险的。所以，买卖比特币的投资者们注意风险控制啊。那么我再讲讲中国对比特币、对加密货币的态度什么态度？基本政策打击，持续打击。中国从2017年开始取缔，2017年9月出公告就是取缔这个加密所有不是比特币，是所有加密货币的交易。2018年开始禁止干什么？2019年开始禁止这个挖矿开始敢挖矿那么2017年9月，人民银行禁止所有加密货币交易，关闭所有加密货币交易平台，禁止所有加密货币的交易活动。然后到了2018年的初，人民银行开始对加密货币这个互动的做市平台，就是你这不在上面交易，你做事都不行和其他类似的这个交易所的服务也进行取缔并且开始取缔离岸加密货币交易所和最初的代币发行网站。那么我就不再展开说，我就只说他的态度加密货币现在基本上大部分的加密货币现在来自中国大陆的交易都是翻墙，它已经屏蔽了，基本上屏蔽海外的交易所，但是你必须翻墙。到了2018年11月的下旬，至少有5家加密货币交易所关门。那么深圳发现了39家交易所地下交易所，基本上是地下交易所那为什么中国为什么对加密货币的态度是一个这么决绝的态度，不让交易第一，我分析一下第一个，加密货币作为一个货币形式那么它的存在会削弱人民币的地位，这是第一个最重要的这是第一个最重要的原因第二个原因，加密货币的存在可以穿透中国的外汇管制。你想一下，你抱着部电脑，你到海外去，你这个加密货币就已经走了。除非，当然，如果你在国内搬走也是，国内直接传输也是一样。但是如果它封闭的话，你只能抱着电脑也能走。总之，它能够穿透外汇管制，这是第一个。这跟我们后面要讲的情况有关系第三个，加密货币的投资平台，它会一下子吸纳大量的投资。为什么？因为中国人对高风险的投资的渴望和这种上瘾中国人对这种高风险投资非常上瘾，所以中国人是世界上，我认为中国人是世界上最爱好赌博的民族。所以这种东西，那期货什么的，包括这种加密货币，那肯定是上瘾，所以它会吸纳大量的资金，对国内的这个资本市场会产生冲击这是第三个。第四个，人民银行禁止加密货币，其实跟什么呢？跟人民银行发行数字货币，跟人民银行对付这个像支付宝和微信支付这个第三方这个支付平台，包括人民币对脸书的平衡币的这种防范意识，它背后的原因是一致的，是什么？就是人民币的地位，人民币的地位受到威胁。为什么人民币的地位会受到威胁？因为人民币的地位非常的脆弱。原因是什么？原因基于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人民币是个不可兑换的货币。人民币不可兑换的原因是因为中国没有开放资本项目的自由兑换，贸易项目的自由兑换已经实现，但是资本项目的兑换没有实现。
资本项目没有兑现的其中一个原因是人民币的汇率没有自由波动，这都是一套方案。首先，人民币的汇率要自由波动，然后人民币的这个资本项目才能开放，资本项目开放才可以自由的进出资金，这是一套的方案。当中国不开放什么呢？不开放汇率的市场化，它就没有办法实现资本项目的开放，资金就不能自由进出。当资金不能自由进出的时候，而这还有一个背景是什么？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国际贸易国，就是中国是全球排名第一的进出口贸易国。那你想一下，你的货币每天都在大量的交易啊，交易什么呢？交易出口啊，进出口啊，你做大量的货物贸易，但同时你的这个货币又不能自由兑换，所以它处于一个非常微妙的平衡。这个微妙的平衡是什么？这个微妙平衡是很脆弱的。当它有一个风吹草动，它带来的影响和代价是巨大的，因为你是个世界上最大的贸易国。但是你就有点像什么？就有点像大象跳芭蕾舞，大象在跳芭蕾舞，就像穿个芭蕾舞鞋在尖角跳，是这种情况。所以人民币的这个地位是非常脆弱的，而且人民币维持和美元的这个巨大的息差，这个息差基本上是最大的息差。哎，你有一个这么大的经济体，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人民银行基本上为了维护人民币的地位，基本上有任何对它可能产生任何影响的东西，它都要斩杀。你比如说像支付宝，像这个微信支付，它对人民币有什么威胁？不行，你有潜在威胁都不行，就是要搞。所以为什么人民银行这么急迫的要发行数字货币？背后更深厚的这种忧虑是人民币本身的这种脆弱性啊，这是基本上是一个这样的原因啊。所以他对加密货币毫不留情，干掉，全部要干掉，不能在中国买卖加密货币。所以中国的买卖加密货币，你要么呢就翻墙到海外交易，你把钱搬到海外去，在海外市场进行交易，要么呢就地下，地下那个是不靠谱的，很危险啊。我刚才讲，加密货币有个功能，什么功能？穿透外汇管制。有多穿透呢？今年过去1年500亿美元用加密货币转移到境外，这是谁说的？彭博啊，彭博报道，这报道有一个叫 Chainalysis， 就是区块链的分析机构，他分析，他根据这个 USDT 啊它的交易的情况，他分析，就是中国大概有500亿美元通过加密货币转移到了海外啊，这是他通过他有一种货币叫什么呢？叫这个 USDT 叫泰达币。泰达币其实是一种转换啊，就是对这个转换货币。那么通过这个泰达币来交易比特币啊，交易比特币。他分析这个泰达币的这个流通的状况，认为有500亿美元通过这个加密货币转移到了海外啊，是一个这样的情况。所以我觉得，中国人大部分都是炒比特币，都是翻墙出去炒啊，把资金搬到海外去翻墙炒，大部分是这样啊。那么这是一块啊，加密货币我们就讲这么多，下面要讲讲张文宏啊，张文宏出了一篇文章啊，张文宏是这个华山医院的这个感染科的主任。那么也是上海市新冠肺炎
医疗救治专家组的组长。那么他写了篇文章，说他这么说，这个文章标题是如果一半人接种，疫情拐点在6、7月。他讲的是哪里呢？他讲的是美国啊。他这么说，他说目前被视为解决之道的疫苗已经出现。纵观世界疫情发展，我们的防控常态化还要持续多久啊？这是个问题啊。他这么说，他说拜登当选后，美国有一个100日接种计划，对高危人群进行1亿剂疫苗接种，这意味着100天之内可以成功调动5000万人接种。那么如果计划成功，再加上已经感染的2000万人，那么就是7000万人。那么美国有3.3亿人，那么如果有一半的人完成了这个接种的话呢，那么疫情就会在6、7月份出现拐点，到年底就会发挥作用啊，世界就会有机会互通。这是一个他的基本的判断啊。那么一旦世界互通，航班增加，内外交流增多啊，即便上飞机的人持有这个核酸检测报告或者疫苗注射报告，也不代表输入病例会急剧下降，我们的输入风险会增加，这是个循序渐进的过程。那么他说中国要铺开接种疫苗，我们几个医生包括他自己啊，已经打了疫苗啊，他说会长期进行监测，看看抗体水平怎么样。长远来看，我们依靠还是疫苗，并不是国家隔离啊，这是他的看法，这我也是这么看。所以要对疫苗的接种做好充分的准备啊。他有几个观点啊，我也说一下啊。他几个第一个观点就是不要太纠结疫苗的保护率啊。在我看来，目前疫苗临床研究数据受到多种因素的影响，保护率不需要提高到95%以上，60%、70%以上就可以广泛接种。疫苗覆盖率比保护率更重要，提高疫苗对中国人群的覆盖率，整体会起到很好效果。然后他说，灭活疫苗整体上是安全的，它只有短期风险。如果你不打这个疫苗，你不打，意味着灭活疫苗都不能打。那么中国很长时间都使用灭活疫苗，那疫苗接受要给老百姓一点时间啊。这话说的还是比较中肯的。那么至少我们可以通过这篇文章了解2件事情啊，这是他的判断，作为一个流行病专家啊，他的看法第一个，如果美国实行这个100日计划，就是5000万接种的100日计划，那么也就是说，美国会在年中这个疫情会得到控制啊，这是他的判断。然后另外，他对这个灭活疫苗的看法当然他没有具体指哪个疫苗，他是只针对灭活疫苗这个品种而言。这是这个张文宏医生的看法，我提供给大家参考啊。那么我们今天再讲讲什么呢？我们老是掉链子的这个下周前瞻，但下周前瞻我必须今天讲啊，今天必须讲，为什么？因为有几个重要的事件啊，我想讲1月4号，英国牛津大学和阿斯利康这个制药公司合作的新疫苗啊，就另外一种疫苗。那么1月4号投入接种啊，那么这是英国批准的第2款武汉肺炎疫苗。那么之前辉瑞公司和德国生物新技术公司合作的这个疫苗已经在12月8号开始为英国的公众接种啊，那是全世界第一个接种这个疫苗的国家啊，这是第一件事啊。然后是欧佩克1月4号举行部长会议啊，部长级的会议啊。根据2020年5月生效的协议，2020年8月前每天减产是970万桶，8月以后啊，到年底减产770万桶。那么他要讨论新的这个协议啊。这是一个。然后是1月5号，
1月5号就是海湾合作委员会，叫海合会领导人峰会，1月5号在沙特举行。那么这个会议的重要性在哪里呢？2017年沙特、阿联酋、巴林、埃及同时跟卡塔尔断交啊。那么实际上这个海湾合作组织呢就处于半停滞状态，因为都断交了嘛。那么这次会议呢，其实海湾合作委员会有谁呢？阿联酋、阿曼、巴林、卡塔尔、科威特、沙特，其实就这几个国家。结果这里面这些国家都不跟那个卡塔尔玩。那但是这个会议举行意味着他们是不是要开始进行新的合作啊？这是一个重要的情况。然后是阿富汗政府跟塔利班同意1月5号重启新一轮谈判。MSCI 1月5号剔除10个涉军企业，就中共解放军企业，中芯国际、中交建、中国卫星、中铁建 A 股 H 股、中车 A 股 H 股、海康威视、中科曙光中科曙光是大计算超级计算机然后是1月5号。女子网球协会 WTA 这个循环赛在阿联酋阿布扎比开幕1月5号到13号，1月6号这是个非常重要的日子，这也是我今天为什么要念这个的原因。1月6号，美国国会参议院、众议院举行这个联席会议，认证各州选举人团2020年12月14号提交的选票。这一天就要确认什么？美国总统下一届谁是美国下一届总统？所以实际上，针对美国总统的争议会在1月6号结束那么这个争议，只要美国参议院、众议院确认谁当选或者谁不当选，只要他做出决定，这是最终的决定所以1月6号很重要，大家记住这个日子那么1月7号，加拿大要求这个入境的旅客必须持有核酸检测的证明72小时有效的此外，他们入境必须遵守14天隔离这是加拿大。瑞典1月7号要求戴口罩1月8号，入境韩国的旅客必须持有这个核酸检测的报告，然后对港口客轮入境的规定1月15号开始实施希腊各个学校有望在1月8号正常开学大连商品交易所1月8号开始进行中国的生猪期货交易这个很重要。大家知道其实生猪就是猪肉猪肉的生产是有周期性的经常有周期性这周期性非常强。中国一直没办法让这个猪肉的价格稳定的原因是什么？没有期货市场，它没办法进行对冲1月10号，吉尔吉斯斯坦举行总统选举还有一个1月10号，中国第一个警察节一个警察国家才会有个警察节1月10号是中国第一个警察节好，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 OK， 我们看看今天大家有什么高论。
明谢，麦克风有一点杂音吗？西凤近期元旦比较忙，墙内医疗系统都不能休息，还在上班，要抽大量的医务人员到边境到边境。今天赶上直播，支持王先生，元旦快乐，谢谢。要去边境就是输入型防控。Love Chest 王老师没赶上跨年直播，今天专门来直播，想和您说声新年快乐。我生活在墙内，去年1年大家都不好过，尤其看到香港事变那几天，心情特别压抑。但是每次看到你的节目，总会有一丝丝慰藉。我知道您内心肯定比我难受千万倍，但是您依然专业的态度做节目，真的感谢你。我相信黑夜总会过去，新的一年，王老师加油，香港加油，大家加油，非常好，谢谢，谢谢你谢谢 Alan Chin， 谢谢。观点，很多人还没有看明白，比特币不仅仅是一个炒作，而是未来流量的入口。就像很多人没看明白特斯拉一样，它不是一辆车那么简单，而是未来流量的入口。OK， 我没看懂流量入口，互联网讲流量入口，比特币作为一个投资品，你讲的流量入口是作为一个基础投资品吗？我还是没理解如果你可以的话，给我们更详细的解释好吗？谢谢情况，我是从年中开始买比特币，初衷是为了将来有机会肉身翻墙的时候有备用金，当时换了美元，并且买了一些实物黄金，没想到比特币涨这么多，意外收获恭喜你恭喜你了。提问，如果比特币大涨是因为法币防水，那黄金也应该大涨才对，但是现在金价冲高2000之后跌到1900左右，请问王先生这是为什么？黄金应该是全世界最硬的通货了，为什么黄金没有涨？黄金没有涨跟比特币涨完全不是一个原因黄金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黄金最重要的功能是避险，就是当大家发现这个我现在所处的资本市场有风险的时候，我就离开，我就往哪跑？往黄金跑。黄金一直是作为一个避险工具存在的，但是为什么现在大家突然发现风险没那么大了？有没有发现原因？为什么大家觉得风险没那么大？因为当全世界都在量化宽松，当所有的主要的经济体的中央银行都在这个放松银根，把资金向市场上投放资金的时候，大家就会发现，其实现在资本市场的风险一下子降下来，就是资本风险降下来，就资本市场的风险一下降，黄金的避险的功能就失效了，就大家就觉得黄金已经就是我不需要避险，我为什么买黄金？是这个原因。所以黄金的没有涨，价格没有涨的原因是因为大家突然发现资本市场的风险下降，所以黄金的价格就涨不起来是这个原因硬通货是硬通货，但是大家知道每一个投资品市场都会给它一个标签，这个标签是什么？比如说美元是什么？黄金是什么？比特币是什么？市场后会给它一个共同的标签，这个标签决定了这个投资品它在市场上的位置。你比如说黄金的标签是什么？避险。当一打仗，黄金就涨；当一有金融危机，黄金就涨。可是突然有一天，大家觉得，没什么风险，那大家都不买黄金，黄金价格就涨不起来观点：黄金美元、石油美元、科技美元、比特币美元，美联储超发，比特币是一个新池子，也利于维持强势美元。短期看，比特币会取代黄金；长期看，比特
比特币会成为美元之锚啊！你看，又是被这个大家还是被这个货币战争给忽悠了啊！美元没有锚，现在货币已经没有锚了啊！所以大家不要还在用这个货币战争的那个概念，现代货币啊，你现在看所有的货币，没有货币是有准备的。就是它作为一个国家，作为一个政府的货币存在，我用我的政府的信用压在上面。就美国的，比如美元，美元是谁？美国财政部，美国财政部作为信用保证，我能还得了这笔钱，就这个意思。所以没有锚的，现在货币是没有锚的了。所以如果现代货币还有锚的话，那现代经济就不会有现在的这么繁荣，因为你货币发行的规模非常的大，增长速度非常的高。如果你有锚的话，你货币发行的速度不可能像现在这么大，明白吗？所以会出现什么？现代经济发展非常的快，那么与此同时，货币的发行也得跟上它的步伐，你才能够支撑经济增长、经济规模啊。那如果你跟不上，会出现什么情况？通缩。所以现代货币已经没有锚了啊。观点之所以之前不怎么相信比特币，但各国都在印钱，加上国内资产转移资产，看来任何东西在一定条件下都是有意义，存在即合理。情绪家提问：对于中欧签投资协定感到难过，特别是由德国积极促成该协定。德国应该是最了解极端民族主义和国家资本主义的危害，却愿意和中共勾勾搭搭，令人心寒。请问王老师，香港现在是否就如同二战前的捷克被吞并，欧美只停留在口头上的谴责，但是放任中共对民主派的摧残，这不正中中共下怀吗？是的，现在的香港就像二战前的捷克一样，捷克共和国一样啊。这个西方国家那个时候主要是英国跟法国啊，就只是口惠而实不至。那么现在的香港也是一样，现在主要是美国跟英国啊，口惠而实不至，没有做实质性的反击啊，这才是现在香港局势没有办法改变的根本原因啊。好，明谢 Alan Chin， 谢谢 Roger， 谢谢。请问王老师，复星生产或者代理的疫苗有跟辉瑞一样的配方吗？当初辉瑞说他们花了很多钱在运输和存储方案上，那么复星能做到一样的程度吗？两点，第一点不是辉瑞，是 Micron 叫什么 BioNTech 啊 ，BioNTech 是德国的。其实辉瑞跟 BioNTech 的合作的疫苗其实是 BioNTech 生产研制出来的。那么辉瑞是跟他合作的原因是因为 BioNTech 没有经验做大规模临床的经验，所以他找辉瑞来合作，所以辉瑞就帮助他进行大规模的临床，但是研制核心的技术全部都在 BioNTech 手里，这是第一。第二，复星合作方不是辉瑞，是 BioNTech， 是这家德国公司，这是第二。第三，BioNTech 的疫苗呢，它有一个特点是低温。美国现在的大部分的低温设备从哪里来？从中国来，理解吗？所以理论上来说，复星如果它有运输方案，应该中国的这个制冷机构、制冷的厂商也能够为复星提供这方面的支持，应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因为美国的这些设备都是从中国进口来的啊，都是从中国来的。情况最近，香港的金管局公布了11月份香港资本情况，11月份港元存款走资1万亿，官方指是蚂蚁 IPO 退款，
这是其中一个原因，但主要原因不对。即使是如此，也不会有这么大的数量。有可能预示香港今年大规模走资开始了。这个数据是对的。第一个就是港元存款减少了1万亿出头啊，那么蚂蚁集团抽签是2300亿啊，减掉的2300亿，这2300亿如果全部都是外来资金，这也讲不过去啊。如果就算你一半吧，大概它有一半是机构投资者，那也就1000多亿出头啊，1000多亿出头的话，那也就是说有将近8000亿啊，有8000以上的资金外流啊，这个跑不掉。8000亿资金外流，也就是1000多亿美元，就是有1000多亿美元跑出去了。那么这个是一个趋势呢，还是仅仅是开始呢，还是个终结呢？我不知道。但是我认为，从移民机构的情况来看，中产开始跑啊，特别是往哪儿跑？英国跑的最多啊，英国跑的最多。观点：比特币属于通缩加无监管，可以流通，市场通胀，比特币会涨价。市场国家搞电子货币可以追溯，比特币也会涨。没理解，通缩加无监管是什么意思？可以流通，而且可以流通，什么意思？我没理解啊。观点：比特币暗合海耶克的理想货币，既垄断产生腐败低效，货币也一样，不能中心机构垄断，货币应该允许私人发行，自由竞争。现代国家自由发行货币，那你怎么去维持货币供应的稳定？这是有问题的啊，这是有问题。大家不大同意这个观点，因为货币是什么？货币的是交易的媒介，就是说我要进行交易，原来是物交易，物交易它交易效率很低，因为我要找一个等值的货品跟你等值的货币进行交易才行。那么除了你要讨论价格，价格你又变成什么呢？你没办法进行对价啊。你说一个杯子对一个锅怎么对？对2个锅还是3个？不对2个杯子还是对3个杯子？如果你中间有一个媒介，就是用它来定价，然后用它来交易，那么让交易效率会提高啊，这是一个原因。所以货币是交易的媒介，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如果是多主体在发行这个货币啊，虽然香港有3家发钞银行，但是其实货币发行机构只有一个，就金融管理局。发钞跟金融管理局是发钞，只是代表这个货币当局去发行钞票，但是实际上货币发行者只有一个，就金融管理局。当你货币只有发行一个的时候，你金融管理就是货币当局，我们叫货币当局，货币当局就有能力去控制货币的发行量。大家知道交易是有一个交易量，货币的数量的大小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交易发生的频率。如果你交易频率发生的频率越高，那么交易货币的数量要求越大。那你货币没那么大的交易量，那你货币数量多的时候，就会发生什么情况？发生货币贬值啊。那么货币贬值就通货膨胀。所以如果你没有一个稳定的货币当局控制这个货币量，那你就会无法控制物价，也无法控制这个流通的数量。那么对整个经济来说是没办法进行管理啊，没办法进行宏观管理，没办法进行宏观管理。那你说，当然我说我不需要宏观管理，让它自由。我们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一个这样的成功案例，所以哪个国家愿意用整个国家的这个身家性命来赌博呢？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海耶克的这个说法呢，它作为一个理想可以存在，就告诉大家我们需要什么，我们需要个什么样的货币
但是呢，现实当中我们是很难实现，因为条件不具备啊。提问：比特币本身既不是通缩，也不是通胀，仅仅是货币替代工具，但不知道它的未来是什么。王老师，请问比特币是否能持续保持现有的现金的地位，还是随着科技新社会形态的改变，而在未来某一天，从市场上消失？老实讲呢，比特币的出现超越了我们现代货币的概念，超越了现代货币的概念。也就是说，它是在现代货币体系以外出现的一个东西啊。这个东西可以是投资品，然后我们叫它是货币啊。它可以，其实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它还没有发生货币的功能。货币，我讲货币是什么？货币是交易的媒介，就是当我们可以去用比特币去买东西，那它就是货币。如果我们只是拿它进行买卖，那就是个投资品。那么比特币的长远的前景，如果它要成为一个货币，它必须进行交易，帮助大家成为交易的媒介。你比如说我们去买瓶汽水，你能用比特币买汽水，那它就是货币。如果它不能够去买汽水，它只能拿来给我们进行交易的话，那它只是一个投资品。所以我们现在讲比特币，现在当然很多人给比特币做了很多的定义，给它做了很多的定位。我也看到很多这方面的定位啊，这些定位都没发生。目前比特币只有一个功能，到目前为止，比特币只有一个功能是什么？就是投资品，其他的功能都没有发生。至于这个投资品，它用区块链的技术也好，它用任何技术也好，当然它区块链，它这个加密也好，它的挖矿的机制也好，其实是维持一个供应量的问题啊，它是维持个供应量的问题。那么在这个前提之下，我们可以看到，作为投资品，它也是有供应量的问题啊。所以它现在没有超越一个投资品的范畴，它为以后会不会这个投资品消失，我不知道，但是它变成货币需要很步要走，就是这个啊，我不知道，多不确定性啊。提问：女儿执意要到美国完成学业，1月6号到西雅图，请问王老师是否可以给我什么建议？第一次发言。每次都看到王老师的节目，已经坚持1年，谢谢啊。他愿意到美国完成学业，他1月6号到西雅图，我希望他能成行啊，也希望他能够完成美国的学业。如果他是有决心去做这件事情，作为他的父母，当然要成全他。前提是什么？前提是有2个，第一个，在他的成长的过程当中，你培养了他足够的判断力和做决定的能力，这是第一个条件，就是在他成长的过程当中。第2个条件，你要信任你的女儿，对他的信任前提是什么？前提是你对他进行了培养，他自己也努力在这么做。那么有这2个前提，你为什么不成全他呢？如果有这2个前提，你应该成全他，是吗？所以这是我的建议，好吗？观点：比特币更像金本位时期的黄金，总数量固定，具有投资和交易工具的双重属性。大家好像非常迷恋黄金啊。金本位时期的黄金就是锚，所谓的锚，我们叫货币准备。什么叫货币准备？就是这个货币能够随时兑换等量的黄金。那比如说我讲我每发行1块钱的美元，我后面就有等价的黄金放到我的保险库里面，你随时可以拿等量的美金跑来跟我
兑换黄金，这就叫锚，这就叫货币发行准备。那么比特币有没有这个功能呢？现在显然是没有。美联储没有把比特币作为它的储备来投资，所以比特币肯定不像黄金金本位时期的黄金，这个判断是不对的啊。因为你要成为一个货币的准备或者货币的锚，你必须具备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件，就是它的流通性为广大基本上所有人接受，你才能做到这一点。你比如说当初为什么用黄金，不用其他的，不用铜呢，不用铁呢？因为大家认为黄金最有价值，我接受它的价值，它才会成为储备。那比特币现在是不是呢？当然不是，比特币是个非常小的投资者，非常小的投资者在进行投资，所以现在在投资比特币的人都属于先锋投资者啊，属于先锋投资者，不是普通炒股票那么普遍啊。还有一个你也说错了，总数量固定，总数量固定是终极总数量是固定，但是现在持续还是在挖矿，其实它的量还是在变的啊。观点：2016年购买比特币，当时觉得比特币天然带有的平等概念会让参与其中的人更加趋于追求自由，结果这些年下来，发现币圈粉红率一点不低。看来对国人一夜暴富的驱动力远远大于平等、自由、人权。比特币符合中国人的投资取向，中国人的投资取向基本上和赌博差不多，就是一夜暴富。讲到底，就是要发生过去17天发生的事情啊。你可以看，在全世界的赌场啊，中国人一定是不会缺席的。中国人对赌博这件事情的偏好超越了任何一个民族。为什么？原因是什么？我还是讲过的啊，原因是因为中国人世世代代穷疯了都是要一夜暴富，真的是穷啊！中国人真穷，就这个原因。中国人的民族性核心，我的看法啊，不一定正确啊。中国民族性的核心就是一个字：穷。为什么？因为有一个很坏的皇帝啊。提问：比特币的挖矿机制导致了计算能力和能源的大量消耗，同时因为其匿名性，比特币和其他数字货币成为暗网交易和黑客索要赎金的必要环节。王老师，请您从道德层面谈谈对比特币的看法。如果你你当然显然是想用道德来对比特币的负面的影响和获得负面的价值。我不觉得它具有道德评判的必要。为什么？你说一把枪，它有没有道德评判？一把枪你可以干好事，也可以干坏事啊。比特币只不过是一个工具，或者我们讲投资品。任何一个投资品它都是中性的啊，所以你可以去拿来做好事，也可以拿来做坏事。所以我不觉得我们需要对比特币或者是任何一个投资工具进行这个道德审判，这个是不公平的啊。至于说它消耗能量和消耗计算力，对于一个紧缺的能源紧缺的国家，或者是它长期它的产能不足的国家来说，当然是有一些你这种道德上的含义啊，那也是这个国家本身的问题啊，不是这件事情本身的问题，因为它并不是偷电来挖矿嘛，对不对？所以这件事情它是给了钱的嘛，给了钱那就合法合理的，也是合乎道德的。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不觉得有道德审判的条件。我们只能审判那些你长期没办法满足老百姓需求的这些国家，你说呢？
观点，货币应该还有一个重要属性，就是信用凭证属性。货币或者是钞票本身没有价值，但对持有者来说是持有人的已经输出劳动力的信用凭证。劳动力为了货币赋予了价值。信用凭证是谁的信用凭证？你搞反了这件事情。货币当然是信用凭证。我说我之所以为什么说现代货币已经没有毛了，是因为它后面没有准备啊，就是说你是没办法拿着1美元的美金要求美国财政部兑换等量的黄金的，因为黄金价格已经波动了，美元的价格是已经波动了，所以你是没办法实现这一点，因为它背后没有这准备。那么实际上这个货币的信用是什么信用？就是美国财政部的信用啊。货币反映了发行货币当局的信用，而不是持有人的信用。持有人不需要信用，他拿的货币，这个货币反映的美国财政部的信用就够了，别人就把东西给你。他相信的不是你，相信的不是持有人，相信的是持有人持有的这张货币背后的信用。 OK 啊。观点，今年比特币大幅上涨是因为机构大量买入，在真正跨境交易中，大部分人还是比较喜欢用稳定币，即泰达币交易。泰达币在 DIEM 没有流通之前，还会继续维持数字美元的地位。自己5年，就他投资这位网友5年币圈经验，就2个字：拿住。拿住就是镰刀，拿不住就是韭菜。OK。非常对啊，非常有经验啊。观点，比特币永远只能通缩，那持有者不会来消费，感觉只能当投资品。为什么只能有通缩呢？我不理解为什么只能有通缩。不理解啊。观点，比特币确实只能当投资品，区块链的未来在 DeFi 和实体业务的结合，我们在努力。OK。观点，感觉类似中国这种金融不透明的国家更需要比特币，为什么呢？什么叫金融不透明？我不理解啊。提问求助王先生，中国经济未来2到3年究竟会怎么样？我想去中国开餐厅，专攻方工业种白领了但听闻好多人失业，特别是文职白领，有没有的做？去中国开餐厅这件事情呢，你问我，我怎么答你呢？记住2点，在中国开餐厅有2个非常重要的前提。开餐厅的前提是什么？铺就是你开店的位置这个铺，你不要说我要在深圳或者我要在北京开个餐厅，没有意义。为什么？因为只有你找到了那个铺，你能开餐厅的那个铺，这件事情才算八字有一撇。所以第一件事情，你不要讲我准备在中国开餐厅，你先去找铺再说，把铺找到了，你才做决定，说你要不要去在中国开餐厅。为什么？因为就算你想开餐厅，你找不到铺也是枉然，好吧？所以这个问题，有没有的做，说1000道1万都是找到那个铺，找到一个铺，然后用一个合理的价格买下来，租下来，才是一切的前提。找铺大概占开餐厅60%，好吧？所以这件事情我只能打这么多。这里面有很多，你说哪一个生意，什么生意都有的做，在任何地方，任何生意都有的做。你说跑到一个岛上面去，大家都没有鞋，你在那卖鞋都能卖，都可以做。前提是什么？你怎么做？你想有什么目标？你的策略是什么？你要把这东西讲清楚，我才能跟你答。你不讲，你只说我想做白领的生意，这没得说，没得判断，好吗？
OK， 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